压制住颜色革命后，哈萨克斯坦没记仇，反而加强了与美国的战略合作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田少。在俄罗斯军队深陷乌克兰战场之际，中亚地缘战略格局悄然出现了变化。前年刚刚发生了疑似颜色革命的哈萨克斯坦，在普京果断出兵帮助平定局势之后，托卡耶夫总统并没有选择亲俄，反而走上了更加独立自主的发展道路。最近甚至出现了靠近美国的趋势。据哈萨克斯坦国家新闻社报道，托卡耶夫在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会晤时表示，哈萨克斯坦准备与美国发展战略合作关系，感谢美国对该国独立、领土完整和主权的持续和坚定的支持。除中国之外，美国一直是哈萨克斯坦最大的投资者之一，总投资额超过了620亿美元。托卡耶夫还欢迎美国扩大中亚5国加1形式的合作。布林肯则表示，美国与哈萨克斯坦的关系很牢固，只会变得更加牢固。美国计划与哈萨克斯坦建立更广泛的联系与连接，并强化这项工作。美国官员还赞扬了哈萨克斯坦的政治和经济转型，这里指的是托卡耶夫推动的修宪已经减轻对俄罗斯经济依赖的战略。显然，哈萨克斯坦的做法符合美国的利益。看到这里，一些网友可能会认为托卡耶夫忘恩负义，忘了俄罗斯在其危机时所提供的帮助，为了紧抱美国大腿，甚至忘记了美国曾经推动颜色革命，企图推翻哈萨克斯坦政府的仇恨。其实，国家之间的关系从来都是基于利益，而不是道义。俄罗斯帮助哈萨克斯坦稳定国内政局是一回事，托卡耶夫为了哈萨克斯坦自身的利益，在大国之间走平衡路线也属正常。不难看出，哈萨克斯坦平衡战略的选择是，不但要加强与中国的经贸合作，还要稳定与俄罗斯的战略关系，甚至与美国也保持密切的战略合作。那么，我们应该如何看待哈萨克斯坦与美国加强经济合作这件事呢？首先，美国把黑手伸向中亚腹地是必然的。中亚原本属于俄罗斯的传统势力范围，在俄军陷入乌克兰危机之后，这个战略空窗就出现了。美国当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，在西方国家对俄罗斯实施极限制裁的情况下，中亚的5个斯坦国，特别是国土面积最大的哈萨克斯坦，为了自己的利益，必然会走独立自主的发展道路。美国利用投资等方式，给中亚国家一定的经济好处，通过种种手段渗透和影响中亚的地缘政治格局。第二，哈萨克斯坦在与美国的交流过程中，特别感谢美方尊重其领土主权完整，其深层含义是对俄罗斯的一种警惕。俄罗斯在乌克兰发起特别军事行动，并入了乌克兰的4个州，给出的理由就是俄罗斯族受到了欺压，而俄罗斯族在哈萨克斯坦也存在类似的情况。托卡耶夫利用美国的力量平衡俄罗斯的威胁，就成为了一种选择。第三，中亚国家在与美国发展关系的同时，不大可能疏远与中国的关系，这是我们希望看到的结果。中国奉行独立自主的外交政策，需要警惕美国的挑拨离间，破坏上合组织的运作，干扰中国与中亚5国的关系。但是我们不能替哈萨克斯坦人表态，也无法阻止托卡耶夫与美国发展关系。当然，哈萨克斯坦全面倒向美国的可能性基本上为0，因为这么搞并不符合该国的利益。我们不能小看了托卡耶夫的政治智慧，他目前正在利用俄罗斯深陷乌克兰的机会，增加与美国谈判的筹码，同时保持与俄罗斯的稳定关系，加强与中国的经济合作，以谋求哈萨克斯坦国家利益的最大化。美国以俄罗斯势力在中亚的衰落为契机，趁虚而入，打入中亚地区，是需要有关各方高度警惕的。但总体来说，对中国的影响有限。我国与中亚国家的关系是建立在平等互利的基础上的，能给这些国家的经济发展带来足够多的好处，因此我们不必担心这些国家会远离中国。决定一个国家外交策略的关键是利益，选择与中国保持良好的关系，符合中亚国家的政治经济利益，双方的合作必定会继续加强。我们对此
有足够的信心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